新型芝麻螺旋榨油机自动控温，高效节能，操作轻松简便，进料、压榨、真空过滤一次完成，出油率高，油质纯正，投资少，见效快，科学卫生，适应流动作业，蔬菜市场、粮油市场、小区门口、乡村集市，现榨现卖，油质达到100%。第一步，将插头插入220伏电源，指示灯点亮，电压表显示正常。第二步，将温度一、温度二同时打开，将温度一的温度调整在50至100之间，温度二的温度调整在150至200之间。绿灯显示正在加温，红灯亮时已达到正常的工作温度，可以加芝麻。第三步，将炒好的芝麻加入加料口。芝麻不受时间的限制，多你炒好的芝麻都可以用。第四步，扭转启动开关，使电机正常运转。第五步，将放料口开关慢慢拉开，油从这个出油口慢慢流出，并从出瓶口挤出。瓶的厚度为0.2毫米跟0.3毫米之间，油淌入容器内，覆盖全面，启动真空泵。分别两个，过滤右边容器的油时，将开关飞向右边；过滤左边的时候，将开关飞向左边。温度左右的开关分别为两个容器的加热开关。温度这个左右的开关啊，是这个加热两个炒油器的温度的。以后过滤出来的这个油的这个质量更好。开始放油，经过过滤的油脂很好。这种机子啊，出油率这个比较高，比咱们这个传统小磨磨的高1至2个，就像我们这妇女啊，一般都能操作。